范范从小性格就大大咧咧的，做起事来风风火火、雷厉风行，不像别的女孩子那么害羞内向。她身边的朋友也很多，和谁都能很快的打成一片。在高中这个青涩的年纪，大家都有心仪的对象或者暗恋的男神女神，而范范却不同。可能是因为性格的原因，她对这些都不感兴趣。她每天除了学习之外，最多的就是朋友笑闹玩乐。 和男生们一起看小说，和他们称兄道弟，什么男女之情在范范眼里不存在的，班里也不乏有喜欢范范的。可是范范这个性格，男孩也不敢表白，就偷偷的喜欢着和范范做着朋友。高考时，范范考得还不错，考上了本市的一所重点大学。那个喜欢范范的男孩则考上了相邻的另一所学校，两人没事的时候还是会偶尔出来吃吃饭、逛逛街、游戏厅什么的。 然而，可能是在心底憋久了，表白的话始终说不出口，就默默地陪着范范。然而，男孩却不知道，女孩的喜欢和心动是多么简单。或许仅仅是一个眼神、一个转身、一个不经意间的举动，范范有了喜欢的人了。那是在一次学校的中秋晚会上，舞台上的男孩轻瘦白皙，坐在那儿拨弄着吉他，低音浅唱，就这么一眼，范范就沦陷了。他疯狂地爱上了这个男孩子。 表演结束后，范范去后台找他，可是男孩表演完就走了。虽然没堵到人，范范有点失望，但是他并不死心，他有的是朋友。范范通过朋友一路追查到了学生会，终于找到了男孩，他是隔壁专业的学长。从此，范范的课程表上又多了一门课。他每天只要一有时间，就会去男孩的专业课上报到，每次都坐在男孩旁边。 时间久了，别的同学也都知道了有一个小一届的学妹在追他们的同学，也都在暗搓搓的帮忙，留着男孩身边的座位。每次上课，范范也不怎么听课，就这么盯着男孩的一举一动，目光专情深情。久而久之，男孩受不了了，面对范范的死缠烂打，他屈服了，和范范成了情侣。男孩答应范范的那一刻，范范激动得简直想仰天大笑三声来表达自己激动之情。当天晚上就给自己的好哥们宣布自己恋爱了。 终于有人要了，朋友们纷纷送上祝福。唯有那个偷偷喜欢着范范的朋友，惊慌失措地打来电话：“你怎么这么突然就找到男朋友了？怎么也不提前说一声，好让我的好哥们替你把把关，看看人品怎么样？”范范满不在乎地说：“没事，我的眼光你还不相信吗？我喜欢的一定是最好的，放心吧，改天请你们一起吃饭，认识一下。” 男孩苦涩地挂了电话，心里不知是该后悔自己没早点告白，还是庆幸自己没有告白。看到这里，相信大家也会为了那个陪着范范一路从高中走过来的男孩感到难过。然而感情的事总是这样，你不主动，总有人会主动。哪怕是不经意间的，男孩千万不要以为只要陪伴就好，不要以为时间越久，女孩子就会越喜欢你，不是这样的。有的女孩可能是这样，但是你不说出来，就永远都没有机会的。 像范范这样敢爱敢恨的女孩并不多，但是范范为了爱情敢闯敢追，虽然过程一言难尽，但是她得到了她想要的，追到了自己的爱情。所以面对爱情要勇敢，你说了不一定能得到想要的答案，但是不说那就永远都没有机会了。